这个烧烤可以不付钱吗？不付钱？啊不付钱你付什么？啊，就是不想付钱。不是姐啊，他说他不付钱。不付钱呢？三哥，哎什么情况啊？老板娘，你先别急，开玩笑的。啊我想跟你交换个美好，什么是美好啊？就是我是一个钓鱼的嘛，我想用我钓的鱼换你这一桌烧烤。你鱼呢？鱼还没钓，我是想先吃了你们家的烧烤，然后明天专门为你钓一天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我怎么相信你呢？我给你看一下我平时钓的鱼，啊，给你看一下，这么大呀？这都是我平时钓的鱼，哎，好大耶！可以吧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像这个鱼可以换你这个烧烤吗？那你不吃亏了吗？这个是交换美好嘛，相互信任嘛。今天你信任我，请我吃了这个烧烤，然后明天就专门为你去奋斗一天嘛，不存在吃不吃亏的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主要是你的信任是无价的。哈，可以可以可以吗？要不实在是不放心的话，要不我加你一个联系方式。行啊行啊，你明天去钓是不？啊，对。不是这么大的鱼，他不会骗你的吧？信任一点吧，人之间也是要美好的信任的。你确定吗？我这个主打的就是信任，放心妹妹，放心。那你相信他，你相信他那就无所谓了。哦，我加个吧，加个吧，我去拿个手机。好，那我扫你啊。好好。妹妹，要是你不放心的话，我们也加一个。不用，我不太爱吃鱼。你不喜欢吃鱼啊？那你们聊吧。那加上了，老板娘。哦，好。好。那我通过一下。东西够不够？再给你烤一点了。够，我也不知道明天钓多少鱼给你啊，这已经够了。好，那你们先吃。好，谢谢啊。去忙。好，老板娘。我吃好了。哦，味道还可以吧？非常好吃。好，谢谢。你平时都是跟妹妹一起出摊吗？平常的话就我一个人，今天叫妹妹过来帮下忙。那也太辛苦了。因为我白天还要上班嘛。白天还要上班？对，我5点半下班，然后下完班过来我就会出摊。牛，太厉害了。老辛苦了。老辛苦了。对，为了生活嘛，挣点钱嘛。对，我看你这个车挺有特色的。真的吗？对。明天借给你，带你去钓个鱼。你带我去。大杠。这样吗？很拉风的嘞，我跟你讲，回头率很高的。确实回头率很高。是了。要不明天你就载我去吧。可以啊，你明天什么时候过来了？我带你去了。开玩笑的，老板娘。我平时钓的鱼比较多，我怕它搭不下。放到后面啊。放到后面也装不下呀，我都。有个杠子吗？也放不下，我平时都钓很多鱼的。那么多鱼？我钓鱼很厉害的，妹妹，你现在相信我了吧？下次带我相信你啊。相信了啊。开始确实有一点感觉像。没事，明天你就到这里等我，可以吧？可以。那我就先走了，老板娘。好，下次常来啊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那你先忙啊，拜拜。再见。各位大哥们，咱们已经到达了河边啊，你们看，一位难求啊，百人大战连用啊。既然昨天小姐姐这么的信任咱们啊，咱们也不会让小姐姐失望，找个钓位去走。我们现在把饵料开一下啊，钓鱼完的破电连用，剩下的半袋搞里粮。前期我们就开干散一点啊，因为这里抽连用的人太多了，我们要把鱼诱进摸，必须要开干散，摸量大。好，醒着一下。杆子就用这个猛攻突击连，轻量大物啊，5000克大钓重，40斤以内的鱼随便钓啊。想要鱼上岸，必须粮食换啊。前期我们还是用这个大的饵料，把附近的鱼全部诱过来了。走你！浮标落水我们就抽。来了。来，喂，花莲，来，一个就是一个花的，这运气。来，往后走啊！来，顶起来！哦，来抽，还没抽几竿啊，
就上来一条花的，这麻里，这鱼好吃啊！先把布下一下，下去。来了，来！哦，别走别走！哇，大哥，回来！哇，来！来！哇！哇，这什么怪物？我去！哦，哇，大家伙！哇！哇！来！回来回来！哇，没力了吧？这个小卡拉米，抽，抽就完事了，全是鱼下面。又来一个大脑壳，我们抓紧时间啊！下面有一群在等我们。来了，来，喂，花脸，来，哇，哦，哇，大哥，回来，回来，大哥，哇，来，太大了吧，各位大哥们，我们继续啊。来了，哦，还不知道什么鱼。哦，先稳住一下，我怕它发力。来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什么鱼啊？哇，大花鲢。大家伙，哇，发力了！哇，哇，回来，来，哇！哇！哇，来起来！哇，搭桥了，搭桥了！哇！哇！哇，这累得够呛了，6条鱼。呀，回来，回来！哟，掉头！哇，这下没脾气了吧你？哎，哇，这大家伙！哇！哇，表弟，快！他还被我溜翻了。哇，对着头抄。哎呀，可以。哇，哇，这个大了，这个有一是7、8斤了。看这个大脑壳，金黄色的尾巴，下来了。哦，哦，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，大哥。帮个忙，公鸡饵料，吃的是上钩。好，好，谢谢。哇，又来一尾啊，10多斤，小伙，
咱们还有时间啊，继续。来了！哦，大哥！哇！来了！来，嘿嘿，大嘴巴！哎呀，来 ，OK， 又来一个啊！看，大嘴巴，爽！来了，搞快一点，抄尾巴，好，各位大哥们，又来一条10多斤的。今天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咱们就提前收，早点送鱼过去啊！又到了激动人心的时刻，我们看一下我们搞了多少啊！哎呦，搞了6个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咱们赶紧啊！老板娘，给你送鱼来了。哦，谢谢。来看一下，这么多鱼啊！来看一下，哇，好大一艘！有没有见过这么大的？拍呀！送鱼啊！这是大头鱼啊，鱼头这么大的鱼啊！等一下我拍一下哈。可以吧？搞2条是吧？老板，你搞得长哩？你这个鱼卖不卖的？这鱼不卖的，这给老板娘的。你自己钓的？哎，在哪里钓的？在赣江钓的，你下次带我去钓一下了。没有问题。真的有鱼在赣江哪里啊？那是秘密。啊，要不要吃龟？那这条鱼哈，这个好大哦！这个值不了多少，主要是你的信任是无价的，谢谢。可以吧？你下次带我去钓。2隻小毛條，3隻小毛條，全是大头，三隻小毛條，有6個，一隻用你， 6個，有没有在用你？这个也是大头。有没有装鱼的老板娘？有我去拿。啊，拿个装鱼的，这个都是鱼头，你拿个装鱼的来。直接拿这个箱子端走。拿啊，好，可以，这个送给老板娘了。装鱼的直接拿这个箱子端走。啊，也是啊，谁叫老板娘长得这么漂亮？真的把箱子也给我。是不是老板娘长这么漂亮？你们过来在这里吃烧烤的？对的。就听到老板娘说。就是看到那个老板娘的姿色才跑过来直接。单身吗？单身。老板娘，要不这样，下次这个鱼你吃完了，你随时呼叫我，我可以天天钓。老板娘的烧烤都烧掉了。他们不来这里闹人嘞。中国人不骗中国人。你烧烤都要搞错。你这个都烧掉了啦，看了。香越香就很香的。哦，这样的是吧？赶紧多拿点。那人家钓鱼都辛苦了。那个东西都搞给你们吃。别，我鱼送到了我就先走了啊。坐一下。不。东西在手上。虽然你是单身，但我还要去钓鱼。还要去钓个。啊。那下次来。啊，下次来吃啊。还要把车子借给你。啊，这个车也可以啊。那我就先走了，老板娘。好，谢谢。